麒麟，麒麟，哎呀，麒麟，叔叔，你怎么这大半夜的来找我呀？因为我想你了，想念你的声音，想念你的微笑，想念你的味道，想念你的一切，都睡不着觉。你没事吧？你怎么跟我说这么多？你怎么大半夜的过来？哎呀，麒麟，你白天你家里人不都在？然后我就晚上偷偷的来了。来姐，你到我车上去。去干嘛？来走嘛走嘛，你过来嘛，到车上聊嘛。我觉得坐外边冷飕飕的。还冷呀，这马上都要夏天了，叔叔。哎，真的，我就感觉坐外边好冷啊。来走嘛，今天冷飕飕的。都应该拥有几支属于自己的口红呀，叔叔可不想你没有。哇，这个好像很不错哎。对，都是我精心帮你挑选的，还是来几年？嗯，哎，我来帮你。你会吗，叔叔？哎，我会，你放心，我帮你吧。这不就跟画画一样吗？来来来。叔叔，你笑什么呀？好了吗？快了，马上，还有那边还没涂呢。这个我得好好画，得画认真一点，我画的就有点慢。好了，好看吗，叔叔？挺好看的。哎呦我的妈！叔叔，你画的什么呀？我刚手抖了，今天。叔叔第一次给一个女孩子画，我也不会呀、啊。来来，我给你擦了，我重新画。来，我给你擦掉。这也擦不掉呀。我拿纸给你擦。你不知道嘴唇在哪里吗？来，这里。叔叔，我想问你一个问题。什么问题？什么是老牛呀，叔叔？干嘛？他们都说你是老牛。谁说的？直播间的叔叔阿姨们说的。啊？所以什么是老牛呀，叔叔？我真的不知道。你肯定知道的，叔叔。你告诉我什么是老牛呀？老牛就是，首先他得很老。牛的话。就是形容他很厉害，六六六嘛。嗯、然后，就叫做老牛，又老又厉害，一般形容比较完美的老男人，懂了吗？那我以后叫你老牛了。啊，那怎么能行啊？老牛不行，低调一点，低调点。那叔叔，什么是普信男呀？谁又跟你说普信男？很多网友还说你是普信男。啊，这个我真不知道。你肯定知道的，叔叔，你快点告诉我嘛。哎，普信男啊，哎，就是普天之下最值得信任的男人。哇塞！每年桃花开的时候，我就会想起一个人，他曾经很喜欢我。嗯。今天，嗯，你是不是困呢？有一点点吧。那我给你讲一个睡前小故事吧。什么故事？从前有两只小鸭子，一只呢，它长得特别的矮，它就很自卑，大家都叫它矮鸭，就很矮的鸭子嘛、嗯，矮鸭。第二只呢，它掉进泥坑里了，大家都叫它泥鸭。有一天呢，这只矮鸭呢就遇见了泥鸭，它对着泥鸭说了一句：“我好矮。”你呀、啊，我没听到啊，怎么了？没听到，没听明白啊，没听明白那就去睡了。哎，走走吧，姐，我送你，
我送你下去。右手的镜子呢？哎，等等，金月。干嘛？哎，我可以替你说一句晚安吗？梦里见，金月。拜拜。麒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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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怎么又是这么晚的来呀？哎呀，因为你们家白天人多啊，晚上人少。好香呀。香吗？嗯。你猜叔叔给你带了什么？老板娘，你看。哇，烤串哎。麒麟，小声点，待会儿把你家人给吵醒了。饿了吗？饿了吗？嗯，那咱们找个地方吃烤串去，走吧。好吧，走吧，走走走走。等小佩。好。你刚刚不是说你肚子疼吗？对对对，不是吗？我这肚子一下又痛起来了，我又痛起来吗？对，我去上个厕所。你慢慢上。你慢慢上。哎，今天啊，其实叔叔今天是想来问你一个问题。什么问题啊？你知道叔叔为什么每天都来找你吗？你听说过佛陀弟子阿难吗？佛陀弟子阿难在出家前遇到过一个少女，从此他就爱慕男神。佛祖问你有多喜欢那少女，阿难说，我愿化身石墙，听着500年风吹，500年日晒，只愿等他路过。你知道这是什么意思吗？不知道。千年的等待，只为见他一面。所以说呢，叔叔今天能和你一起相遇，能每天厚着脸皮来找你，我不知道等了你多少年。叔叔你好会说。小佩，你肚子应该不痛了吧？刚刚都还痛，现在不痛了。啊，不痛，不痛，不痛了。哎呀，没拿稳。不想吃吗？不给你。小白，小白，面总太好吃了，我最近都拿减肥了，都拿不吃宵夜了。啊？你都说过好多次要减肥的。哎，我这次发誓，我吃完这顿我不吃了。那你下次再吃怎么办？那下次再吃啊？再吃我就再发誓。哎呦我的妈！你可真会说，你小子。叔叔，我想问你一个问题。什么问题？你为什么这个年纪了还没结婚呀？啊？你这个问题问的挺好的。因为婚姻是你这一辈子唯一一次亲自选择嫁你的机会。你想要和一个什么样的人牵手走完这一生，就去寻找一个什么样的人。所以说，叔叔不是这个年纪了还没结婚，而是我还正在寻找属于我的那个人。聂总，马上要结婚了，但是总感觉事业还在上升期呢，也不像你那么成功，总感觉心里空落落的。小鹏，是这样的哈，你们俩，终有一天你们都会明白，经济基础固然很重要。但更重要的是一个人的教养、担当、责任心、控制情绪的能力，以及说话方式和处事态度。结婚的意义呢，就是万家灯火有一盏灯为你而留，而不是鸡飞狗跳有你一个。所以说呢，伴侣真的很重要，晚点没关系，但一定是对的人，因为他是你后半辈子的光。他是你后半辈子的光。金莲，叔叔。
哎，金莲，你干嘛呢？你准备？我刚刚找了一点植物草，准备喂一下。哦，哇，金莲，你今天好美啊！你每次都是这样说的。金莲，我感觉你们家的猪都好幸福呀，每天都有你这样一个美人喂他们吃饭，好羡慕呀。你想当猪吗，叔叔？啊？哎呀，如果每一天的每一餐都是由你来喂的话，当猪我也愿意。哎，金莲，你有没有陪叔叔去整理呢？什么？哎呀，就能不能陪我去整理喂？我没听懂呀，叔叔你在说什么呀？哎呀，我的意思就是说。你能不能陪我去城里玩一趟？去干嘛？哎呀，最近这天气不都热起来了吗？然后你看你每天就穿这几套衣服，叔叔想给你买两套。打住，叔叔，我不能再收你的东西了。你每次都送我东西都很贵重呀。哎呀，金莲，你长得这么好看的，你如果打扮一下会更好看的。在这个地方，打扮给谁看呀？你这不，哎，叔叔每天随时都会来大厦上面的，你就打扮给叔叔看。我经常都会来的呀。行，叔叔，我一定不能再收你的东西了。每次你送的东西都好贵重。哎，今天这个样子啊，这个天气实在太热了，叔叔经常往山里面跑。哎，我都没有换洗的衣服了。然后我这也我城里边我也不熟呀。然后我一个人去走，我怕迷路了。哎，这个样子嘛，今天，哎。陪叔叔去买几件好吗？就是你不买，我买，我买给我自己穿。就是，但你得陪我。那好吧，叔叔，但是要一定要先说好，你如果给我买的话，我一定不会收的哟。每次都送我太多东西了。哎，你放心，不会的，不会的。好，那你先等我把猪喂了吧。哎，好，去吧。我还换一双鞋，待会儿。好嘞，没关系。叔叔，该你吃了。啊、啥玩意儿？你真的是？你不是说叫我喂你吗？好，快上来。哇，叔叔，怎么有这么多零食和水果呀？对呀、啊，没办法，我今天我给这个司机放假了嘛，然后我怕我开车打瞌睡。我一困的话，我吃东西就不困。嗯，但可能哎呀，就只有委屈你，待会儿喂我一下了，今天。你要求真多，是不是？那咱们出发喽。好。哎，到了，今天。叔叔，不是给你买衣服吗？来女装店干什么呀？啊，哎，是这样的，今天我都来你们县城，我前几天逛了好久，哎，就这一家店感觉还不错。不是给你买，你放心吧。那个罗秘书，他过几天不是要过生日了吗？我就想着给他选几件生日礼物嘛。你帮他试一下，可以吗？可以呀、啊，但是我眼光不怎么好。没关系，你随便试。哎。来，七年，你来帮我试试这几件。我希望五十年以后，你还能在我左右，和你坐在摇椅里，好好看呀，感受那夕阳的温暖。哇，这也太美了吧，七年！听微风轻轻的吹，天河水慢慢的流。哇，好美呀，七年！从前日子。怎么了？不用不好意思，这是你的样式。哇，小仙女，多少钱？五套一共多少钱呢？1700。嗯，对。嗯，好贵。付了哈，付了哈。已经给你贵金属收款1730元。来，我来。啊，贵呀、啊！贵了，还好。今天，
到家了，回去吧。今天，来拿着。这个不是给秘书姐姐买的吗？拿着。哎，你是给秘书姐姐买的，为什么要给我？我告诉你，其实我是给你买的。你是个骗子，我真不能收呀，叔叔。我怎么可能给秘书买衣服嘛？那这也太奇怪了吧？其实叔叔就是想找个理由给你买。我真不能收呀，叔叔，你个骗子。哎，骗子，骗你一辈子。太贵重了，叔叔，我真不能收。那这个样子嘛，亲，我考你一个问题，你如果答对了的话，我就不勉强你要了。什么问题啊？这是什么花？玫瑰花。这是什么花？小菊花。你是什么花？我是小无花。不对，你是老公挣钱老婆花。希望五十年老公挣钱老婆花。叔叔，你这样说我都不敢收了。啊？你这样说我更不敢收了。更不敢收了。哎呀，那不行不行，那你是，叔叔挣钱，新年花。收下吧。